奥密克戎变异毒株导致的疫情依然严峻。截至1月6号，国内日增奥密克戎病例多达254例，其中境外输入239例，本土病例15例。为此，政府决定从5号起禁止去过或转机南非、挪威、法国、英国等国家及周边国家的旅客入境，以遏制奥密克戎的传播。目前确诊患者在雅加达中区玛雅兰亚银村新冠临时医院进行隔离，重症患者则在雅加达北区苏里安迪萨罗索传染病医院接受治疗。为了避免发生违反自我隔离规定，印尼国家康宰机构主任兼新冠病毒疫情防控工作小组组长苏哈延多中将对雅加达的一些酒店进行抽查。面对奥密克戎毒株的迅猛传播，雅加达省政府将紧急社会活动限制令的级别上调为二级。为了避免发生第三波疫情，雅加达副省长呼吁民众要严格遵守卫生防疫规则，出门佩戴口罩。美都新闻综合报道。首次在南非发现的新冠变种病毒奥密克戎引起了全球的关注。科学家表示呢，该病毒比新冠德尔塔变异毒株拥有更多的突变，且更容易在未接种疫苗人群当中传播。那么感染奥密克戎的初期症状都有哪些？我们来看以下的内容。